我怎么看这个人都很面熟，白皙的面庞，水润的牛眼，尖尖的下巴。直到一句老铁666从隔壁传来，我才意识到这是我的暴发户朋友。那边打着美女麻将，这边一句一个正能量，上身行为端着庄，下身枸杞泡着脚。收到10块钱的礼物，熟练地扇了自己一巴掌。再一看，原来还有价目表，100块就表演铁头撞墙。于是我灵机一动，安排秘书每天按整点给隔壁直播间刷几百块钱。有钱人的闹钟往往就是这么朴实无华且枯燥。